又在这生产风猫偶像，在外面也很着急，刚刚在外面喊呢。跟哪的偶像？是叫那么大，挺有穿透力呢。来进来。哎呦要生产。生宝宝了，偶像也很着急，就在外面一个劲儿叫，但是不能让你进去，知道不？偶像啊，你就在外面老老实实的等待，哎呦生产完，你当爸爸啊，老实点啊，行不行？不要叫啊，你叫啊，到时候谁都。跟着情绪紧张，别往这走了。你身上活动吧，你在外边，你去跳广场舞啥的。偶像啊，等一会儿啊，你先不能进来啊，打扰了哟。你当爸爸了已经，你已经当爸爸了，知道吧？你也不去买点鞭炮放？去，快庆贺一下，通知一下那个亲朋好友，昨天又是。对，是老来咱家院里跟那个白猫。那去了。